耶！哦，谁啊？宝贝，我帮你送早餐来了，快开门。我男朋友，宝贝，给我30秒，我换个衣服。不行，我要检查。赶快用我的隐形底妆。快点，快点！宝贝，我好了，你可以进来了。哎呦，不愧是我女朋友，素颜也这么美，天生丽质。没有啦，这个是一个隐形的妆。可是宝贝，你怎么这个肌肉猛男？ MKUP。